誰曾話愛情要轟烈，才沒抱憾？重逢時又這麼不夠，很久不見，到底發生過什麼事？堅強像你，説起愛哭到停不住，講到未來只有懷疑與懷疑，邊個令你從此推翻對愛情那些宗旨？春分秋至，到底你經過什麼事？溫柔像你，已長滿尖角和尖刺。可說快樂，我亦有些難啟齒。然而常情寧可不說，今晚只想很勵志。